大家好，到此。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也是大家觀眾敲碗敲到瘋掉的一台相機哦，哈蘇的 X2D。那我們首先感謝我們頻道的觀眾泰哥呢，借了我們這台 X2D， 讓我們好好的玩了不止1個月哦。就沒事的時候呢，就帶他出門拍一些照，所以我肩膀也快不行了，真是蠻重的。今天就來跟大家分享一下，目前應該算是，如果你要選擇中片幅相機的話，很多人的首選。講首選怪怪的，因為它價格真的是比較高一點點哦。但 anyway， 我們就來分享一下這台相機。首先，我想先針對呢，我覺得這台相機很棒的地方呢，做點分享，然後後面呢留一點小吐槽，一點點，就一點不多哈，就留在後面。首先想跟大家講一下呢，這台相機在用的這段時間呢，我覺得最直接講一個最主要的優點的話，如果你喜歡這個世界的原本的顏色，不想要做任何的修飾，你不喜歡什麼機身調色風格，不喜歡什麼底片風格，你不想要用來輪去調各種什麼色片或什麼東西的話，那這台相機確實是我用過，我覺得最直接可以拍出真實 JPG 顏色的一台相機。你就不用調任何東西，甚至你的白平衡呢，就開自動白平衡，就讓它自己偵測，什麼都不用想，你就是按快門就好了。所以這台相機呢，我認為最有價值的地方就是喜歡呈現真實色彩。我覺得這個就是那個威廉 X 等會非常喜歡的一台相機哦，就是你想要傳達這個世界真實樣貌的話，那這台相機絕對是值得推薦的，因為它拍出來的顏色呢非常漂亮。所以我們今天這一集的節目放出來的照片呢，沒有錯，全部都沒有修圖。我平常是一個非常喜歡調色的人，但因為了對這台相機的敬意，所以呢，今天的照片呢，全部完全沒有調，就是 JPG 直出，然後什麼都沒有設定，就是全部就是原始的樣貌。我覺得從很多細節可以感覺出來，比如說我有去非常陰天的海邊，那在拍攝的時候呢，那個海邊那種淡淡的藍色，因為是陰天，天非常的灰，不是那種陽光普照，那個每台相機拍都很漂亮的，是在這種很幽暗的這種層次啊，我覺得它表現得非常的好。讓我感受到非常明顯的點，就是在拍攝北科那附近有一棟紅色大樓，然後因為那一天那個紅色大樓被光照到，然後它那個紅色漸層啊非常的細。那我們都知道很多的相機其實在拍攝這種純紅色的東西，它細節表現沒有那麼好，但這台相機即便是拍攝這種我認為很難呈現顏色的場景，都可以表現得非常的漂亮。所以我認為呢，如果就講一個優點的話，那這台相機能夠帶給你的就是真實。很多人都會吹捧哈蘇自然色彩，其實我在拍之前，我真的沒有把這件事情很放在心上。我覺得那就是一個網絡上在講宣傳用的一個梗哦。但用了之後呢，我大概可以理解為什麼會有這麼多攝影師這麼推崇。所以什麼攝影師非常適合這台相機？絕對是風景攝影師。如果今天你就是想帶這台相機去爬山，然後去遙遠的地方去拍一下這個世界被遺忘的那個角落，那麼這台相機呢，就是你該攜帶的相機。所以我完全可以理解為什麼他們都找 Lynx 合作，因為它真的太適合 Lynx 拍的題材了。那些大山大海真正的顏色的樣貌就是這樣子。反之，如果今天你想走的是更多修圖的調色的風格，那這台相機可能不會是你的首選。再來呢，如果要講到第二個優點的話，我覺得1億像素搭配這個鏡頭的表現，絕對是它第二個要拿出來講的事情。我過去不是那麼喜歡在機身上去做裁切，有一個點是因為裁完之後呢，那個像素多半會变得很少。但當你有1億像素的時候呢，你就好像有一些像素可以浪費，所以它的快捷鍵能夠設置的並不多。那我把一個快捷鍵呢設置成調整照片的比例。那我們都知道經典的 X Pen 沒有機會擁有一台真正的 X Pen， 但在這台相機上它有 X Pen 的模式，所以你可以直接用 X Pen 的比例來做拍攝，那是個非常細長的畫面，我覺得拍起來真的非常的有趣。所以我後面呢有一段時間呢，我幾乎都是用 X Pen 模式在拍攝，來想象一下自己用 X Pen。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樣是買不起 X Pen， 没有機會接觸到 X Pen 的人的話，那麼這台相機呢也是個可以考慮的選項。那除了 X Pen 之外呢，我也有使用1:1的比例在做拍攝，感受一下當年經典的1:1的那個畫面。我覺得1:1不是那麼好構圖，但在用這台相機的時候呢，不知道為什麼就覺得拍起來特別的有感覺。因為它也是可以設定一些你要留下哪幾項，然後就除了標準的畫面之外呢，就留下 X Pen， 留下1:1，還留下16:9，我覺得都非常適合這台相機呢在拍攝它
適合拍攝這種很廣闊的場景，那效果非常非常的棒。我覺得這台相機呢，第三個，如果你要跟我講第三個優點的話呢，它其實是一個缺點，但是呢，放在這台相機上，它可能變成是一個優點，就是它除了拍照之外，沒有別的東西，你基本上沒有任何參數跟任何的東西需要去做選擇，它就是專注在拍照這件事情上面，你沒有錄影的選項，你沒有各種複雜的重鋪啊，那種各種功能，你就是光圈、快門、ISO 調整好之後就拍照。它的高 ISO 能夠開的程度也不是很高，所以呢，你就可以專注在就是那些很微光的場景下，盡量不要拉高你的 ISO， 有點回到當時無論是在拍攝底片或者是最早期 DSLR 在拍攝的時候的，我覺得有一點點那個感覺。我會覺得拿這台相機拍照的時候，整個人是可以很慢的。我用這台相機在這陣子拍照，基本上都是一個人可能開車去北海岸，可能去西邊的海岸，花2-3個小時在海邊來回的散步走路，有一點點真的是感受到攝影這件事情，我覺得是非常非常酷的一個體驗，加上它手把還蠻好握的，虽然說重量很重，但因為手把很好握的關係，所以我覺得長時間用下來呢，你左手是一定要拖着，因為它真的蠻重的，但右手這個握把呢，我覺得長时間握下来還蠻舒服的。那最後如果要再提它最後一個優點的話呢，那絕对是它的防手震，它防手震技能表現非常的不錯。我搭配的鏡頭是 55V 等效焦段大概在4級左右。那我自己在使用上面的心得呢，我覺得在拍攝到 0.5 秒的快门速度的時候呢，成功率幾乎都是100%。那用了1秒的時候呢，就開始會出現失誤了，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大概就到 0.5 秒左右。那因為這是一個蠻長的快門時間，一方面它可以彌補了它高 ISO 表現我覺得比較差的部分，一方面呢，就回到剛剛講的，我覺得它非常適合拍攝風景，那城市景觀也包含在內，所以不考慮拍人，你就是拍攝街頭的畫面，那人影可以是晃動的，車子可以是晃動的話，你把快門速度放慢，你可以好好去記錄城市的每個角落。你在那些傳統市場，你打開 X Pen 模式，把快門速度放到 0.5 秒再拍攝，我覺得那個體驗呢是獨一無二的，非常的酷。有機會的話呢，雖然這機會不是很多但有機會的話呢，蠻推薦可以拿起來玩玩看，拿起來試試看，機身的金屬質感。遮光罩的質感，這個每一個地方每一個稜角給你的感覺，它雖然說看起來好像很尖銳，但摸起來呢，不會痛，手指不會掉下來，所以我覺得它整體而言呢，我真的會覺得它是一台做工非常精良、非常有意思的一台相機。以上呢，就是我在使用這台相機的對於我覺得它很棒的這些地方。那如果今天我們要討論一下這台相機的缺點的話，我覺得也不太多就簡单幾個就簡單大概10幾20個，不會很多那我們就簡單細數幾個，我們不用講太多。首先第一個呢，就是它的價格。那是我的缺點，對不起，我們重來一次那個是我的缺點，我先放旁邊。首先第一個它的翻轉螢幕呢有跟沒有一樣，就是它就翻這樣子2026年了就當然這是幾年前出的相機，但只能翻這樣子什麼意思那再來呢，就是它的續航，它續航大概是200多張那我們都知道它的電池呢跟徠卡一樣是这顆電池，這個電池只能拍200多張這個電池應該要8000塊，8000塊電池。200多張畢竟是哈蘇一張照片的成本很高就是如果你用電量來換算的話，再來呢就是它 Type-C 一個接孔之外呢，沒有任何接孔什麼都不能接，非常酷就這樣這畢竟是哈蘇。那它的記憶卡它有一個 CF 那個 Type-B 的記憶卡，那還有一個優點剛漏講，就是它內件是有1TB 的記憶體所以你萬一忘記帶記憶卡的話呢，它絕對是你的好夥伴。那如果再插上一張1TB 的卡的話你就2TB 的容量空間呢，可以讓你做使用，非常的棒。然後呢，它在參數這些調整上呢，因為我用過 X1D， 我覺得都進步很多，無論在對焦性能上面，或者是選單的界面上面，都進步很多但是呢是跟 X1D 比如果你要跟現代化其他相机比的话，就是那樣那它沒有太多自定義的空間，你的光圈可以放在機身上面，然後你的後滾輪呢，它是可以按壓下去的。按壓下去呢是一個快捷鍵。那剛講了，我把這個按壓下去的部分呢設置成裁切的格式我把它設置成可以調整 X Pen 之類的，因為我覺得這算是我常用的。那前面的部分呢可以選擇對焦模式，它可以人臉辨識就如果那算是人臉辨識的話，那它可以人臉辨識，那可以選擇對焦點的位置。那因為它沒有任何的搖桿，沒有十字鍵，所以所有的選單操作呢，你必須用手指去按壓你的螢幕來做調整。你如果用過一般相機的話，其實你有點難理解它的邏輯，就是它到底哪一個東西在什麼東西下面，其實不是那麼好可以馬上就知道。我就這樣講嘛，你今天要 format， 你會選擇什麼？你可能會選擇一般，你發現在這個地方滑呀滑呀滑，
你找不到任何跟 Formatter 有關的東西，那應該是儲存的。你打開儲存之後，你會看到儲存進度，你會覺得好像不在這裡哦，它其實藏在下面。你要滑，而且它滑，你看不動啊哦，就是哦，然後它最下面會有格式化。我覺得它的選單的設計上面，它已經做了這麼極簡了，那我覺得可以在這個極簡的狀況下面呢，可以再多做一點東西。那它當然呢，就如同剛所講的，除了你就調整光圈、快門、ISO 拍照之外呢，它沒有任何其他的額外的功能。它看似有很多項，但其實都可以當做不存在。那对焦你也當做只有中央點對焦就好。它對焦性能呢，大概就是在今年是2026年，它大概就是在2012年左右的相機的对焦性能。然後那不是說对不到，但你就是給他一點時間，那他一定是会要前後去稍微抽一下才能夠對到你的目標。在拍攝人像上面，因為我幫陣營還有玉涵拍了一組就是畢業照，就是我這輩子拍照最慢、節奏最慢的一次呢，大概就是那一天。他真的需要花一點時間才能对焦对到他你要的那個位置，那就給他一點時間。基本上就是 FS， 所以呢，你就是反正你就对到之後呢，你再去拼你的構图。那你打開來看之後呢，你就發現好像沒有对到焦，但就算了，因為畢竟它像素很大，所以你稍微壓一下可能還可以。ISO 的表現上，我自己測完的結果，我自己覺得在不做任何壓縮的情況下，大概800以上，那個雜訊是真的有點多哦。因為1像素可能沒有辦法。到後來在使用的時候呢，我盡量就會使用800以下的 ISO 在做使用。我覺得1600已經雜訊已經蠻多了，那個肉眼上的視覺的感覺，我會覺得快要接近可能用 A1II 可能10萬左右的那個 ISO 會產生的雜訊，這個雜訊量是蠻大的，所以我覺得這些相機，因為還好它防手震不錯，可能都會比較建議在比較偏低 ISO 的情況下使用，可能會比較好一點。還有一個，但當然這是泰哥的問題哦，因為大家知道這些相機的價格就不是那麼便宜哦。那這個部分我覺得就留給其他的 X2D 的用戶來分享，就是我知道泰哥很操這台相機哦，但是泰哥現在的滾輪啊，基本上都是壞的哦，就是我往右轉一格哦，它往左退2格，所以一方面呢，我可能在體驗上沒那麼好哦，可能是泰哥的鍋，我就稍微滾動這個滾輪，你就發現那個參數啊，就它就是一直在那狂跳一波，那就會變成在操作上會稍微比較辛苦一點點，但當然這是這台相機的問題，但是另外一個角度我就在想，我知道泰哥很操這台相機，可是30幾萬的這個組合可以這麼容易壞的嗎？這個因為我畢竟沒有用很多哈蘇的相機，如果今天你也是哈蘇的用戶的話，我希望大家可以在下方幫我分享一下，因為我自己會想象這台相機應該是要能夠在各種惡劣的環境下拍攝，因為畢竟我覺得它最大的使命就是幫你拍下那些在這個星球最邊緣的那些高山跟叢林。那如果今天它的耐用程度不是那麼好的話，我会覺得有一點可惜哦，畢竟它還是有一個特別色是大地探險家。那如果今天你的滾輪這麼容易壞的話，怎麼探險呢？那這個但因為我不知道。那如果大家的X2D都沒出問題的話，那就完全是泰哥的問題了，就也沒辦法了。好，以上就是我對於哈蘇這台X2D的全部的看法。我自己會覺得，坦白說就以我的立場來說，我唯一會猶豫的點就是它的價格真的是對我來說可能偏高，在沒有中樂透的情況下，我應該是不會考慮買一台。但當然，如果你有預算的話，我覺得你很追求真實色彩的表現，你很喜歡拍風景，那你有那個足夠預算，那我覺得它絕對是一台你會考慮購買的相機，因為畢竟它操縱性又比可能907X 來的好很多，畫質表現絕對是沒問題，用戶體驗絕對是大問題。好，以上就是這台相機，那我是趙慈，我們就下次影片再見，大家拜拜。